遍又一遍的练唱，一次又一次的排舞，因为他们都知道，只有最完美的演出，才能在严苛的韩国流行乐坛上脱颖而出。九位大男孩对梦想的执着，感动了向来对新人冷漠以待的韩国乐迷。短短几个月内，在大家的惊叹声中完美达成。他们就是韩国新潮流偶像团体帝国之子。掌声给他鼓励一下。错，有没有看到？人家这个好的部分，我们真的要学习。当然，当然。不过今天他们既然来，我们就好好跟他们较劲而已。哎呀，对不对？开玩笑，我们这个等于是台湾最好的团体，那个也是 Super King， 开玩笑。飞轮海，哎呀，五五六六，五五六六呢？最多啊！大哥，我太喜欢你了。哎，你们检查修女都好，我修女见的。没有特别大声，特别隆重。不过他们今天这一次来是为了这个观光大使。对，因为他是像飞轮海是台湾的观光大使，那他们是韩国的台湾的亲善大使。哇，这个是万华的观光大使。对，对，是为台湾的这一次，我们加一代，对，很棒的。亲姐，他们已经来到我们现场了，各位一起来欢迎韩国偶像团体帝国之子。为观止，真的有没有看到？接着下来是可怕的访问，哇塞！有没有看到？多可怕！因为完全语言有点不通，语言上有点隔阂。对，但是没关系，我们用肢体语言 body language 用笔啊 ，先 say hello to everybody。哎，太贤，钟贤，哦，钟贤 ，my name 钟贤，啊，哦，我们这个行为叫做没关系。네소개하겠습니다네我是泰森요이제시작해나만의색깔로지나자나의과거다이모두뒤져버패배란없어그누구에게도날믿어 TH 이제야무대위로 Yeah 谢谢谢谢我们也是要才艺拿出来，不能让他们专美于前。我是钟宪佑，今天非常的辛苦，让你们来到这边，看到你们这个帝国之子是在哪里？freestyle， 连韩国朋友看得懂也很可怕，所以他们都叫我钟宪。才第一个。当今黄金五虎对上帝国之子，到底谁赢谁输呢？OK。
像画吗？小春红，他的眼线好像画太浓了。宪哥，宪哥，韩国现在流行这个样子，韩国年轻人现在流行。哎呦，你是我的 chocolate。第二位 ，and you，Kevin。Nowadays, everybody wanna talk. Maybe got something to say. That the comes out and the move your lips in the budget parade. And I'm so sick of your songs, so tired of tears. 好有才艺。What's charisma, Kaiwan? 怎么办？我来弄一下，是不是 ？Rap， 很快哦。但是这次歌比赛不能突然变得阴霾，不能突然变得阴霾。开跑！进！耶！哦，西哲，西哲，我是西哲。这个女孩，这个女孩，我是。叫做 Here we go, go straight to the start. 没有了。啊，안녕하세요，안녕하세요，저는다동입니다。再来是他们这一盘里面最壮。Muscle， 浩克。哦。哎呦。不止壮啊，他还抹婴儿油的感觉，而且还有乳沟啊！哇 ，so strong！ 他 say hello to everybody， 我是老妖通俊，年纪最小，老妖最小，年纪最小，年纪最小，可是最壮的，我当中年纪最小。刚才是他有翻一个翻，就是他，对不对？对，翻跟斗，修马手，修马手。哎呀，哎呦耶！哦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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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俊英啊 ，and you， 我是陈耀天胜，俊你。哦，谢谢谢，哎，再来十万，哎，我是十万，喜欢十万吗？哦，十万，十万，喜欢十万，十万，十万，喜欢喜欢做家事啊，十万不错啊，再来光熙。你是我的 chocolate。你好，我是九安广西。不要问他们朋友，我西泽，他的眼线好像画太浓了。对啊，我的朋友你每个比较亲密的。宪哥，宪哥，韩国现在流行这个样子，韩国年轻人现在流行。Fashion， Fashion， 现在画这么浓的。Fashion， Fashion， 我们一下子下去画。我们现在。笑笑，还有那文佑，文佑文，哎呦，敏佑啊，哦，蔡敏佑，哦，哎呦，哦 ，beatbox， 给他盒子，给他个盒子。我是敏佑，哎，敏佑，哎。哦，囧直，我是贵公子，贵公子，贵公子，很帅的，很帅，而且他们这个席位一站开来，飞轮海怎么大东啊？好像今天接待了他们是吧？对，因为今天呢，就是啊，我代表台湾的观光大使呢，接待了他们去台湾的哦行天宫拜拜，祈求那个。
保佑平安外加，还有去哦吃永康街的冰，然后还有做一下脚底按摩，顺便做一下日啊韩国跟台湾的文化交流。哎呦，你看这是非常好，而且他们的歌啊，这一次好像在台湾已经发行了，对对对，受到大家非常多的一个喜欢。对不对？那是不是新专辑？这次是这个精选集嘛，对不对？算是一张精选集。那我们接着下来，不如这样好了、他们还有一首歌，先给他唱一下。刚刚那一首叫什么？刚那一首。接着下来这一首叫《祝你好运》。台语歌、啊，祝好运，祝好运，祝好运哟，整个感觉都不一样。对，加听出来，听起来像闽南语歌，就是。我祝你好运，我对你好，你是我不是这个啦，先哥，那我们今天唱好了，那个歌就给他唱一下。好，一整天，一整天，一整天，来，掌声再欢迎。看啊，我们今天五个人要挑战他们啊，恐怕有点困难，会很累，因为一个人要应付两个、不如咱们就找帮手进来。我知道有一个女子团体啊，她专门是模仿人的，我们既然没有办法挑战她，咱们就破坏她、找女生来，找这五枚要出来破坏她们。是，而且她们在这个台湾的大学生界呢，是这些女生算是非常有名的，翘楚翘楚，要让他们了解一下。哎，你们知道在台湾有一个女生专门模仿你们的吗？看着你们会不会？真的啊 ，OK OK， 对对 ，OK 哈 ，OK， 我们通通往那边跑来了，我们通通往那边，兵分两路，一起来欢迎台湾第一恶心少女团体，哪有恶心啊？人家一个漂亮的女大学生，漂亮的女大学生，陕西啊，不是陕西，是很厉害的表演，是很漂亮的。那我误会，我以为是出来五个跟小象队一样，人才辈出。好了，一起来欢迎南西少女。